现代台语版圣经约伯记第9章。约伯引比勒达讲：我知代志确实是安尼，人伫上帝面前哪会当算做义？人若要甲伊争论10项，嘛无法度应1项。上帝有智慧，伊的气力真大，啥人对抗伊袂受伤害。伊甲山刷走，山嘛还毋知。伊一个受气，山就放落去。伊互地震动离开原位，大地会跳嘛摇绝。伊命令日头，日头就无出来；伊封捌星辰，星辰就无发光。伊家己踢开天，行伫海涌的顶面。伊创造北斗、参星、昴星，甲南方的星座。伊做的代志大甲袂测度得，伊行的奇事侪甲算袂了。伊对我遮经过，我无看到；伊行过去，我嘛毋知。伊退去，啥人会当阻挡？啥人敢问伊：你伫做甚物？上帝袂收回伊的受气，连辅助海怪拉哈伯的嘛屈服伫伊下面。安尼，我哪敢应伊？也是用甚物话甲伊争辩？我虽然无辜，嘛毋敢应伊，只有对审判我的求恩。我若求叫伊，就讲伊有应我，我嘛毋信伊袂听我的声，因为伊用大风拍碎我，无缘无故加添我的创伤。伊毋准我喘一个气，互我受尽苦楚。要讲气力，伊上强猛；要讲审判，啥人敢传伊出庭？我虽然无辜，我家己的喙嘛袂定我的罪；我虽然无通指责，伊嘛袂证明我错误；我虽然清白有甚物路用，我活落去嘛无甚物意思。什物拢相款，所以我讲，正直的甲做歹的，伊拢遭灭。人若因为灾祸忽然死，无辜的人若拄着灾难，伊甲因踢笑。上帝将世界交互歹人的手，伊用审判官的目睭，这若毋是伊做，无是啥人。我的日子得过真紧，真紧过去，无享受到什物福气。真紧过去，亲像快艇，亲像鹰鸟，真紧冲落去落食物。我若讲要将我的哀怨放袂记得，将悠扬变做笑容。我犹原为着我遮的苦难惊吓，因为我知你袂看我做无罪。我既然未受定罪，我哪着空空着活？我若用纱文洗身躯，用剪洗手，你一定会甲我迄落坑沟，连我的衫都会掩护我。上帝甲我无相款，
伊毋是世间人，我袂当因伊甲伊去法庭对质。阮中间无裁判者，通互阮双方拢维护。愿上帝无搁用管仔刑罚我，无用伊的威严互我惊，我就无惊大胆发言。总是我知我毋是即款人。